大家好，我是阿夏。今天我们在这个西安岛上面找到了这个30米长的海峡湾啊。我今天买了50块钱的鸭血，给它打窝，先打一下。差点掉下去。生哥盘它。马上涨潮了哈，这边潮水已经打上来了，哇、哦、啊，滔天巨浪！抓鱼开始，抓鱼了，抓鱼了，哇、哦、哇、哦，这条乌头有个1斤多，哎呀，哎呦，海蛎，这只有个2两多3两，哇，乌头鱼跳出来了。这里面很活泼啊，哇，有鱼，怎么样？这是黑毛鱼啊，太小了，要统一放生。哇，有货，哇，石头底下，哇，8爪，哦，吸起石头了，好几个，扔。哇，这边还有一只黑毛，你看。太小了，待会统一放生。嘿，哦，你看，脚都露出来了，生哥看到没有？看到。他还往哪里跑？你说他还 哇，这个二爪鱼吸力够强，够强。是海螺，是螃蟹。哇，生哥，你看，好几块石头。哇，粘在我手上，不下来。哇，底下好多鱼窝窜出水面了，哇哇，两只黑鲷赶出来，哇，直接窜到我怀里，你有这么喜欢我吗？好吧，赏你一个初吻，哇，你看，哇，鳜鱼啊，哇哇，鳜鱼啊，也是正鳜鱼，哇，小心点，小心点，这是正规，不要受伤，不要损伤的。哎呦，这个是宝贝啊，好几百，哇，也剩了10斑，啊，哎呦，小心点，再逮回来弄，底下好多货，哦，哇，黑鲷的老巢啊，最近我们用鸭血打窝的很多黑鲷啊，这只有半斤，投篮，哇，肚里黑鲷，你看，很猛溜子了，一只手一只。哦，投篮，哇，今天命中率100%，又来了，哇，这功啊，那我又来了，哇，一只少一条，哇，今天差不多有抓了10几只黑条，有一个有8只脚的怪物，森哥你猜是什么？八爪，我拽出来给你看，证明你的判断是正确的。哇，跑进去，哇，8只爪的怪物，8只爪的妖怪，8爪怪来了，这是有没有1斤吧？哎，今天第三只八爪了，还有，哇，不止1只哦，还有一条，哇，这两对，这是不是一对情侣啊？谈恋爱，在谈恋爱，被我破坏了好事啊！有鱼，哦，一雕啊，3两多，投篮，好，海螺好多啊，哇，这底下还躲了一只，哇，差点，这8爪1斤多，看我远距离投篮啊，嗯，投中了，哇，今天收获太多了，你看。上面3条8爪，还有2条黑鲷在这里面。黑鲷今天这边3条、5条、13条，一条，8爪也有4条。哇，看到没有？直接跳出来，用鱼是海里面的跳高冠军啊，很喜欢水底跳到
水面，直接跳到我们那个渔船上面。对，这种鱼是属于主动投怀送抱的秃头鱼啊。哇、哦，今天最贵的就这个红斑哦，这一斤要好几百，三四百，赶紧给它养起来。那我们回去吧，这么多鱼货，今天很幸运抓到一条红斑啊，正贵，一条好可能卖个500-600，但这么多看一下能不能卖个1000块钱。好的，到了。我们现在的话是刚回来的，然后我们现在晚饭还没吃，正好回去吃晚饭，把这个海带苗的话就是揣一点回去，晚上看火锅吃了。这条石子上面密密麻麻的，全部都是海带苗。海半箱回去，把这样的端孙哥来去看我锅子。我说你晚上一吃过饭再回去啊？不用了，你忙一下了。这个是我们家码头，你看从这边上岸。到码头了，到码头了。生哥，抽水哥抽了2个小时啊，然后那个我们去解螺，解了这么多螺，看一下这边有没有烧这个螺。这个送给你的粉丝吃吧。哦，不要是吧？海鸡哈，放点鱼先来吧。海鸡鱼放在一起，340。506。506，红斑多少钱啊？这个算380吧，1斤8。老板娘能不能多算你？又多算一点。680已经很高了，687，1194算1200。好，那个、你昨天好像少算了10块钱给我。哦。我回去的时候有网友跟我反映说你少算10块钱给我。哦，好好好，来，犯错2234。大家很开心啊！爽不爽？爽！这个晚上要造茅台还是造五粮液？晚上我们就喝点啤的吧。喝点啤的哈。昨天差你10块钱。我们下次一起拿吧。下次一起拿，没事。这个我们回去造酒了，晚上海带苗的整体，好不好？好的好。那我们晚饭都没吃哦，跟孙哥赶海刚回来。然后最近的话，我们晚上的时候，因为很多粉丝对我们这个海带苗的话。今年刚上市的投币海带苗非常感兴趣，我们现在的话晚上都在给大家直播推销这个海带苗啊。我们这个是1斤15.8哈，到时候你们如果喜欢的话可以去我们那个橱窗上面去下单哈。我们这是从海里面刚刚采上来的，要给它洗个热水澡，然后再放到这个辣的这个锅里这边去刷一刷，刷个5秒钟就可以吃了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边哈，我们现在吃一下晚饭，因为今天就吃了一张早餐，午饭都没吃。喜欢阿酱跟孙哥赶海的可以加个关注点个赞啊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